线上的各位全贤大德，大家好，已经9点了，咱今天好学来学习。恭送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观考人验测道心，真心一点贯古今。圣贤之门正道统，了脱生死从此门。帝王将相平和论，功过对错正己身。君临天下成事现，赏善罚恶见世人。虎虎降龙家邦正，威灵显赫三界经。魔高一丈何足惧，道高一尺化太平。真水真火寄身上，浩然充塞在其中。经年累月修精进，忠孝节义表万民。观圣帝君伏魔真经，一炷馨香上告天庭。斋专中正纯然清净，无私杂念一尘显灵。二目所寻真人佛性，尽天理神善心福音。手提合同指害怀抱，经中贯日一片丹心。焚香导诵伏魔真经，神威法身即刻降临。斩妖除魔贼寇平定，魍魉邪魔杳无踪影。先论修身存心养静，格物致知诚意正心。天高地厚奥妙治理，务事明就通晓人情。辟除异端分别义利，阐扬道义大道流行。万物上至完人善命，戒除意欲勤奋耕耘。若存恶心明瞒暗骗，狡诈偷克欺哄愚蒙。比见弱小事全路上，以不压平力令智慧。犯者反省，速勿怠慢，偃月快刀毫不留情。凭借公职敛财谋利，占为己有罪障万生。金银财宝善财善舍，大事虚名佛家一闻。贪嗔痴爱心思不断，酒色财气强棍真人。克己俊颜难处下手，文恶妆容闻道明冲。纯阳醒察心存未尽，除恶务尽斩草除根。气出浮躁气势生事，待人处事温良简恭。至诚无形暗示无欺，26慎独时刻战经。见义勇为不分不我，万类相感以忠以诚。无欲而刚有道而正，法教白水一生洁清。民不相察即不逆诈，大忠至正磊落光明。起心动念青天白日，奉公正己心正感神。端正威仪静以修身，与汤罪己节奏罪人。不信一说行无偏执，视听言动合乎中庸。无临凡戒非鸾显化，修身阐述贵在知行。诵清离心依经实践，过误但改不有恶心。再论人道纲常伦理，能效利基道化家庭。父慈子孝人间美景，孝贤门第则民德丰。
曾子三省客逐涕己，黄香正清夏凉冬温。一日三朝文王定省，枯竹生笋梦中成名。百校经文奉为圭臬，老少皆能采衣娱亲。家有父老不立围墙，安身立命报道奉行。爱亲不误，敬亲不慢，爱敬事亲，德教百姓。立身行道，扬名后世，以显父母事为孝忠。同气连枝，产整大备，兄勇弟恭，今有裕坤。严氏家训，告诫子孙，留得后辈加言义行。婆媳妯娌，不得有事，鸡肠鸟肚，姑嫂不邻。空中照摇，无中生有，离间兄弟，非是吉星。夫儿不顺，如鼓琴瑟，阴阳调和，相敬如宾。取有弊端，不骄寡信，有朋非亲，相视贵重。损友无情，是非不断，亦有利己，质量多闻。智者明辨，清流敌视，志同道合，愿力道弘。君人臣忠，国有真祥。君霸臣奸，民不聊生。敦仁秉德，以化暴力。修理诚意，君臣一心。德在百姓，兴气万民。清正廉明，一路福兴。晏子春秋，其心凝健。屈原胆诚，不污德品。正歌代旦，精进不懈。扮言直谏，唐有魏征。今时古乐，今乐古人。举世混浊，唯我不能。山论忠义，气贯长虹。撼动山河，领略中心。坚如金刚，牢不可破。无坚不摧，横扫万军。日月昭昭，乾坤朗朗。仙尘不电，烈火纯金。天地平谁？千古常在。星斗维尔，万世长存。昔有孔圣周游列国，推道训俗，天下启蒙。仁义正道，万物皆应。16字诀，守乎一城。孟子性善，事端之邦。心迭毅力，一生大功。其为气也，辟易以道。至大至刚，至妙至灵。书武困虎，历时9载。汉节手握，心在朝廷。威胁利诱，不辱使命。饮血吞毡，不灭忠心。诸葛孔明，殚精竭虑。鞠躬尽瘁，只求全忠。忠臣义守，令臣力取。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？良家将士，一门忠烈。精兵猛将，条条忠魂。乐舞木匠，精忠报国。12金牌，何惧死生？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。志节参天，满江红中。寿末三节，铮铮傲骨。山河破碎，人烟苟除。成人取义，气血正气。歌咏千载，天祥人品。张巡褒贬，何人不是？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。入主金宫，合同印证。奈何已是独钟一心。宫藏仔细，八卦蘆蕙。大开普度，芸芸众生。大考大验，大愿大行。尊师重道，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，先真菩萨。后人仰瞻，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，如墙边草。见风转舵，使人看清。无义失信，无廉失耻。无信不威，无耻失人。大节不渝，于义殆尽。
无云则晦，无度则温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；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己，修己严律，丝毫不苟恋发言行。是切或着砥砺琢磨，是读八邪荡然无存。穷不思议，达不离道，忠贞廉洁，立德立言。真谛妙理，经笔存世，告诫世人一部真经。伏魔真经，日日持诵，主境纯诚，必有感应。潜心跪拜，持念观心，忠义相随，日夜遵行。心宽体盘，精气神聚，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妖志不生，魔当不入，太和元气，七彩祥云。逢凶化吉，遇灾成祥。尊经孝行，转运感应。经传千秋，远者积过。诵念行久母，化圣神。伏魔真经，前诵至此。浩然正气，充塞满盈。唯独无气，意气精中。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以心定心。九六乾坤，彼岸同灯。轻哉不呼，持叩首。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山胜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不及卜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浦东。南北两极连中去，本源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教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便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真来救世，清点文部皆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莲弘法显神通。扯起照旗遮日月，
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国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崖弥勒真，吾王敕令即下生，收服蓝颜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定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一颗再颗3颗4颗5颗6颗7颗8颗9颗10颗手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赵妓朝女洪明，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愿上将以上诵诵经经功功德德功转成，公转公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回于向于天地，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弥勒祖师，恳叩请恳叩请辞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致导，世所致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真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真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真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谢谢各位浅显大德，谢谢师徒。那新的一年，祝大家身体健康，法喜充满，大家。新年快乐，万事如意。哦，感谢浅显慈悲哦，好，你可爱了，谢谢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晚安，各位学员晚各位讲安。师慈悲感恩大家晚安哦，各位讲师各位领队、各位副领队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团体、各位优秀的前辈们，大家晚安。